前面那边就是城墙，天钥的城墙是土的，塔土城墙，里边加点石灰糯米杆，相当于现在钢筋水泥。啊，那个城墙呢，把古城一圈都围起来了，保护里面的老百姓，啊，城墙保护老百姓。搁在外边了哈。现在那个青浦进来了，这是居民的车，有那个通行证的话他就开进来了。啊，如果说你外地车呢，你要进来就是罚款200扣钞。就是要走。行了。